大家好，我是继续放台风假的陈老师。哦，这个东西要注意到，前两天呢，我们发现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本来应该留到礼拜天讲的，那今天老师跟各位稍微破题一下，就是说啊，我们发现了前两天这个伊朗发射了200发的攻击到了以色列，那这里面不只是火箭弹，也包含了一些导弹哦，这个也可以看作是伊朗他在测试他自己的武器系统是不是能够正常的发挥运作，因为像这种伊朗这种国家，他每一个军事活动啊都会动静观瞻，所以说啊，你要让他做好很好的武器实验啊，这并不容易，但是啊，现在他做的这些直接性的攻击啊，其实这叫做台语叫做一根能够啊，蒙拉根塞口，这两个事情他都给你做到了。一个方面可以报仇，另外一方面怎么样呢？可以实验他的系统。但是令人讶异的事情是怎么样呢？以色列并没有完全把它防下来，应该是说他所发射这些武器里面啊，导弹啊，80%到90%是有着地的，就是说他没有在那铁球系统的天空中啊就已经把它拦截了，并没有。我们看到很多媒体说，有些比较亲欧美的他就说，已经被拦截八九成了，那没事没事，没有。其实我们看到录影啊，基本上啊，大部分都已经掉到地上。去已经击中了目标了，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要觉得要谨慎的事情，不是以色列它的攻击这个事情，而是我们要发现以色列它的穹顶系统基本上没有在这一次发挥作用。当然，你没发挥作用就两件事情，第一个就是你没侦测到啊，第二个就是什么呢？第二个就是你的防御系统的弹药没了。那弹药没的话，代表你的 CD 已经还不够。那这个状况之下，就会给其他穆斯林兄弟啊，造成了很多很多的一些想法。因为你已经没有了防御能力的状况之下，那么我们的攻击是不是就可以中枢了呢？这样子，像之前哈马斯他的5000发的火箭弹，如果这一次直接在没有穹顶系统之下全部着落到以色列里面，那么这个事情会变得很严重，一定是会的。但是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要可以去预测到一件事情，就是在下一次穆斯林兄弟啊，他们要去对以色列展开攻击的时候，穹顶系统能不能发挥作用？一定可以发挥作用。为什么？因为他第一次没发挥作用，第二次他一定要想办法让他发挥作用，不然迎接你的将会永无止境的一个攻击。所以第二次他是砸锅卖铁去逼美国、逼任何国家、逼自己的兵工厂也好，他一定会想尽办法的把他那个铁穹系统，他需要拦截这些弹药把它补足回去，然后这个一定是会。但是这里面就发生一件事情，就是说你既然曾经没有防御过，那么你后面你也没有办法再继续防御吧。所以说呢，这样给敌人就很确定，是说你防御在下一波你防住，但再下一波呢，再下一波呢，我连续攻击5波，你一定会有一波你扛不住。当他扛不住的状况之下，你整个战场的就会逆转了。而这个时候啊，就发生到是说以色列如果他被这样的这个系统被攻破之后啊，那后面呢、啊、就有点像电影那个骇客任务 Matrix 一样，哦，你一被攻破那个系统之后啊，你后面要防御基本上是非常难了。这对西方国家来讲是一个重大打击。为什么？因为代表你穆斯林从这个时候开始啊，他可以去学习了这个以色列，而且呢，你拿他没有办法。为什么？因为伊朗他本身是预设他是有核弹的，所以说这次以色列就说我要打你的核子设施。能不能打到这个是有机会打到的，毕竟啊，那个他们上次那个暗杀的对象是在地下30米的地方也被暗杀成功，因为他们用钻地弹钻下去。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在整个十月啊，应该会如我们的流月总论预测是一样的，那会是一个血与泪或是战争爆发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源头。那至于这次会不会有第三次世界大战的导火线呢？老师从目前看来啊，是比较不会啊，有概率的，不能说完全不会，但是概率大概30%左右。为什么是30%呢？因为我们要看事情，我们不能只看当下嘛，对不对？我看明年的流年还算不错，所以是说呢，大概率的是说，哎，你可能后年才会发生事情，那明年年底以后的事情。说这一次啊，他可能会做一些比较重大的一个攻击事件啊，比如说包含了我们在中东战场，还有那个乌克兰战场上面，在这个十月、啊，大家比较绷紧一点。还是一句话啊，其他事情我们礼拜天再说。我是陈老师，我们周日见。Nice.